养龟3个多月了，来个小总结。现在可以看到脖子挂着一层皮在飘着。刚开始以为是生病了，没有及时上网查清楚，还给泡了土霉素。后来才知道，乌龟生长是会蜕皮的，出现在脖子和四肢片状的就是，所以不用担心。我发现乌龟有时也会自己咬下死皮，还以为在吃自己的肉。蜕皮是乌龟生长的时候的现象，分享一下也算是科普了。